啊，咱今天晚上这个汤面咱就喝定了，行不行？好，大姐，请把你和面啊。没问题。好，哎，你干啥了，美女？我你就等着吃。啊，你给我讲一讲菜，洗一洗菜，行不行？行呀。好，开搞开搞，我们山西长治的地方美食汤面。这个大叔在这削土豆，小图妹在这剥葱。这是大姐准备和面，这小徒弟在这是领导。啊，小徒弟难受了今天。马上5分钟就是放啊。OK， 小何切一下葱吧，小何。好。然后把这个土豆切成块，土豆切成块，大葱切成末，哎，这样一爆香。什么块？就是汤面嘛，往里边熬点土豆。就跟你师傅做的那个鞋子。对，小图妹，小图妹告一告你。黄嫩嫩的土豆。哎，从中间，对，1开2。哦，那大点吧。啊，对，大点，往里边熬着土豆喝了嘛，再1开2。对，就切成土豆块就行了，核桃大小就行了。对，熬在汤面里面，绵乎乎的，很好吃。不过我不愿意吃，你愿不愿意吃？我愿意吃。好，切点那个大葱末。对，等一下爆香菇啊，这样子搞出来的汤面它好喝一点。展示你的机会来了啊，小何！来，这有啥机会？展示你刀工的机会，咔咔咔咔，一动切。OK， 来你的吧，放到麻兜里，往里边爆点西红柿。OK， 差不多够了，往里边切点木耳丝吧。对，就把木耳切成丝，搞到它金针菇里面就行了。要有南瓜，往里面放点南瓜，还挺好喝啊。这是大姐正在和面中啊。我们长治人很喜欢天天喝这个汤面的。我们把白面也是这样揽成小穗儿，和起来一擀开，熬起土豆豆角来，又往面放进去，美喝的嘞。和好面，这是不是都醒一醒了，大姐？对，醒上几分钟？醒上10来分钟。啊，跟粉丝说清楚，要让他们个个都要学会，学成一个厨师。这是我们的面点师正在擀面。哎呀，我们长治这边的人擀面个个都是一绝，一小葫芦擀这么大，不吃面食的地方肯定不会这样擀面。OK 了啊。来吃上我的新鲜的糍粑鸡来。行，你切成啥就啥。哦，对，不撒点面不？我等一下粘住了啊！对，搁手看。对。现在就开火搞啊！先来点油，肉丝滑进去，葱倒进去爆香，西红柿。然后直接往里面加水，土豆倒进去，木耳金针菇洗一下，倒进去，熬就行了。放点老抽、鸡精、咸盐、十三香放里边。土豆煮熟，哎，汤熬开，然后把这个面片，哎，这样子把面条放进去。出锅腔，来点我们的山西老陈醋，来点香油，把切好的这个香菜和大葱，哎，出锅腔放进去，肉也倒进去，好个角状，就这汤面。再喝2碗啊你？哎，对，我再喝一碗。啊，你喜欢吃土豆？你怎么知道？我看见你挖了这么多土豆吗？不是我想挖这么多土豆，是我挖的每一勺都这么多土。这就是我们山西人哎每天晚上喝的汤面，大蒜配汤面，好比年夜饭，有肉有菜有土豆，有汤有面有感觉，吃起来，大爷我靠，吃的不吭声了，我去。